这辆房车快完工了，今天把空调也安装好了，看看这个空调是不是挺有意思哈？这次这个空调做的是抽拉空调，现在是正在运行哈，不用时间把它收进去。这样做的唯一好处是，对吧？随时可以散热，不用担心说空调不会散热的问题了。哎，停车情况下用空调把它拉出来都可以了。这个地方现在所有的电现在是也方便检修了啊，全部在外边，有啥问题你蹲在下边可以检修了，是不是方便多了？来看看屋里边，屋里边进展也不小哈。来环绕一圈看看吧。其实说真的哈，你说房车好改吗？我感觉也好改，就是你要把这辆房车改的特别好、特别细情况下啊，确实不是一件容易事儿。你看这个角度，这个角全部都是用手工啊，就是开槽、折弯啊，全部做出来了。现在基本上差不多都做完了。看看屋里边，屋里边现在是墙板也装修好了哈，下一步都开始安装柜子了。窗户现在是全部搞完了。来看看一个有意思的哈，这个是一个室外厨房。少按个拉手，它不会开了。看一下吧。行了，赶明按个拉手得了。等于说这个门翻平之后啊，它可以做一个室外厨房哈。来看看屋里边，屋里边也搞好了。现在屋里边正在装修哈，拓展现在墙板也做完了。这个地方就放一个不是洗衣机啊，冰箱哈，一个唱歌的卡拉 OK 放到这个地方。然后这个地方就是放一个对卡座啊，中间是一个桌子嘛，没事在这休息啊，全部搞定了。然后卫生间现在做出来，卫生间还差个门，像这一段还需要做升顶。你说这一辆房车做起来有多少工序哈？你看看空调现在正在运行哈，空调16度，好用很。然后这个床现在是做了1.4米宽，因为这里边的东西没做完了嘛，所以说这个床面现在没有封起来。这个车还有个隐藏功能，来去外边看一下，看看这个外边一个隐藏功能。业主喜欢钓鱼哈，然后这个地方做了一个尾门，这样可以放平，放平之后是吧？然后用支腿也好，用链条也好啊，可以在这休息。我感觉这个设计挺好哈。然而这个车确实没有浪费的空间的地方。你像水箱也放到床下边，然后空调也放到床下边，室外厨房也在床下边，基本上可以这样说啊，这个箱子要卸车情况下啊，不用再拆任何东西，直接来个吊车也好，来个叉车也好，直接卸下就可以。你就任何一辆4米2的货车都可以装得下哈。好了，接着干哈，现在天还没黑，预计再有几天就完工了哈。曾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，年少的心总有些轻狂，如今已四海为家，曾让你心疼的姑娘，如今已悄然无踪影。爱情总让你渴望又感到烦恼，曾让你遍体鳞伤。滴滴哩哩，滴滴哩哩，等待。